们好，我是小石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内蒙古自治区乌兰察布市的商都县南边5公里的地方。前面大概半个月的时间啊，我从内蒙古的鄂尔多斯市骑到了内蒙古的乌兰察布市商都县，全程大概是500公里左右。这一段路呢，是为了熟悉骑行的生活。现在呢也差不多了，可以正式出发了。在此后呢，我将一路往南，会经过很多地方啊。第一站呢，大概应该是山西省的大同市。我已经买了一个快递发往那里，先去大同市拿快递，顺便吃一吃大同的刀削面。前几年去吃过，非常好吃啊，一直还记得。后面的路程呢，随心而动。总之呢，希望这一路可以顺顺利利的，一路顺风，可以去到很多我没有去过的地方，看很多没有看过的风景。前方的路啊，我也不知道会是怎么样的，就像今天的天气一样，就像片头我拍的那个镜头一样，灰蒙蒙的，沙尘暴，什么都看不清前方。但是呢，只要慢慢走下去，总会冲破迷雾，拨云见日。好了，现在就准备出发了，继续一路往南，骑着我的小单车，开启我的长途骑行之旅。漫天黄沙迷人眼，乌兰察布这个地方啊，常年多风，春秋季尤其的多为西北风。我现在走的方向呢是朝南偏西一点，然后呢西北风吹过来，刚好有一点逆风。这一段路啊，走的太难了。我把帽子裹得紧紧的，因为前几天耳朵有冻伤，现在还没有完全好。所以我怕风再吹着，所以裹得跟个粽子似的。现在在这个公共卫生间门口稍作休息，避风。哇，是锁着的。最逆风的那段总算过去了，现在骑的话基本是横风。还算能骑。这里路过一个小广场，在这里稍微休息一下。在大风中骑行啊，非常的消耗体力，骑一会儿得找地方休息一下，不然的话骑着容易骑不动。望得见山，看得见水，记得住乡愁。好了，继续出发。东衢大道，富民康。我是从那边过来的。这里呢，就是内蒙古自治区乌兰察布市的商都县的商都界。过了这道界碑之后，我将一路往南，去往乌兰察布市，也就是吉宁市。今天应该可以到达。好了，继续出发。商都县拜拜了。天高任鸟飞，海阔凭鱼跃。接下来就要去往未知的远方了，开启这场让我自己激动的旅程。
这段路还是舒服多了呀。已经在吉宁市的郊区了，这边呀，到处是各式各样的工厂、企业，还有很多像这边这样还在修的大楼。过了刚刚那座桥，这里有一个公园，下来歇息歇息。公园上人不多，零零星星的几个人和环卫的叔叔阿姨们，有人在那边放风筝。这个天气啊，风筝可以放得很高很高。今天啊，乌兰察布地区整个都是沙尘暴，所以看起来天都是灰蒙蒙的，黄色调的。我在这里稍微歇息一下，然后继续往前。今天打算再骑个10公里到吉宁古城看一看。红绿灯。城市里骑行啊，还是挺舒服的，没有大车，路面也算平整。除了红绿灯偶尔要停一下比较烦以外，其他没什么不好的。现在离吉宁古城没有多远了，我过去那边逛一逛，看一下，看它附近适不适合搭营。70秒的红灯，如果不适合的话，在市区里边随便找一个公园都可以搭，只不过就是不能生火。内蒙古这边生火还是管得很严格的。吉宁古城来了，看着稍显萧条了一些。就是一些仿古建筑，不过这边倒是很宽敞，搭帐篷什么的问题不大。哇哦，这座建筑不错，这里有一个小超市还开着。我问了一下，这个景区一般就晚上有一些人，因为这附近有一个酒吧。我稍微转一转，看有没有比较适合搭营的地方。如果有的话，今晚就搭这里了。先整个这个东西吃一下。今天早饭过后没吃东西。哇哦！我刚刚还在想这个酒吧在哪呢？不会是这个吧？谬冲，谬客。我说为什么这个古城里边明明什么都没有，非常冷清，但是却停着挺多车的？原来都是来酒吧玩的。朋友们啊，巡视了一圈，这个古城啊，目前应该还没有完全开发完成，只有正中心的那个大殿被一个酒吧拿下来。因为有酒吧，所以我就不在这里露营了。因为酒吧的话，晚上这里声音应该会比较大，然后我害怕到时候酒吧那些人玩的比较嗨的在这里边逛，然后我在这里搭个帐篷，可能也不太好，可能也没有办法好好休息。我现在准备离开这个古城了，去找一个公园吧。去附近找一个公园，或者路上看有没有哪里比较适合的。今天啊，得找一个建筑比较密集点的地方，因为今天这个风比较大。晚上如果没有建筑遮挡的话，根本是没有办法搭帐篷的。小伙子，你不上课啊？
你是怎么自己打球还打在这？啊，哎，我问你一下，这边这个这是皮革厂是吧？这个他怎么都不开门啊？今天应该没人上，你去那边就正常看。北边。哦。这边门都不开。哦，你是自己骑车过来打球？要不要纸？给你点纸。你这打着打着就流鼻血了吗？你多抽几张。好了，够。这块晚上应该也没人吧？晚上有人过来打球吗？没人。这小伙子可以啊，自己打球打着流鼻血了都。朋友们，妙啊！这边是吉宁古城。我刚刚从这边出来，本来准备往北边走，北边有一个公园啊。然后呢，刚出来看到了这个冠军严选直播基地。看这个名字啊，吉创品牌直播，可能是吉宁是想打造一个主播带货的这种直播基地吧。但是呢，这里都没有开门，那还找什么找啊？直接在这儿吧。这边找一块地方，刚好这边可以挡着北风，西北风都会小一点。明天太阳出来之后，也可以晒到太阳。哎呦，还不错啊，朋友们。今晚帐篷就搭在那里。哇，我的车差点跌倒，还好没有跌倒。今晚帐篷就搭在那里，这个角落，这里可以挡西风，这里可以挡北风。明天可以晒到太阳，还有垃圾桶，完美。刚刚那个小兄弟在那边，那边是6号楼。哦，他骑着车走了。中间有通道可以穿过去，然后这边是7号楼。朋友们还不错啊，刚从吉宁古城出来，过一条街就到了这个什么直播基地。这里呢又空无一人，还没有开始运营呢。好大一片广场。现在呢马上就日落了，我呢也就搭帐篷了。今天的帐篷就搭在这里，防风还不错，地方也宽敞。非常不错，帐篷就搭在这里了。夕阳已经被6号楼遮挡住了。马路对面的那个 Milk 开灯了，还挺漂亮的。朋友们，今天已经安家完毕了。今天的晚饭啊，很简单，就是一盒自热火锅。这盒自热火锅是那天去火山的时候买的，但是那天没有吃，今天刚好把它解决掉。
现在啊，外边天还亮着，在外边把这个东西吃了，不用带进帐篷里了。蔬菜和粉再倒进去，火锅粉还是很好吃的。哇，都是菜没有肉，我的天，太抠了吧！走你！它怎么没有反应啊？我以前吃自热饭，很快就会反应了呀。哦，听到声音了。哇！喝一杯酸奶，等自热火锅煮熟，不错。朋友们，自热火锅熟了。味道是还不错的，闻着和店里的火锅差不多。尝一尝。还可以。这个火锅粉啊，好像没有煮太软，不过自热的，将就吃了。我得吃快点，现在温度已经比较低了，太阳已经下山了。吃得慢的话，就不好吃了。找到一个饭桌。哎呀，朋友们，吃完晚饭了。那个自热火锅啊，闻着还不错，但吃起来呢，非常一般，而且没有肉，只能说吃个半饱吧。等一下再稍微吃点零食。今天呢，算是我正式骑行旅行的第一天，还算顺利。从乌兰察布市的商都县赶到了吉宁市，大概60-70公里吧。也没有太累，今天第一天过得非常不错，也找到了非常棒的营地。我的路线规划呢，没有具体的规划。去了大同之后呢，下一站去哪里呢？下一站可能接着山西省往南走，但是呢，后面的目的地都不一定。
就走一步看一步吧。我不想把这个路线给定得太死，那样啊，旅行就失去了一些乐趣。走一步看一步，我觉得就非常有意思。今天呢，还算不错。明天继续往南赶，明天后天应该可以到大同市。希望一路顺利。那今天就先这样，美好的一天即将结束。我接下来就剪剪视频，看看手机，就准备休息了。朋友们，晚安。